因为要找到一份好工作，所以他努力学汉语。如果你不来的话，提前告诉我，一来就走，一说就下雨了。又矮又胖，又漂亮又聪明，又丑又笨，又便宜又好吃，一边打一边骂，边笑边说。边走边谈，边唱边跳，边吃边喝。从海防到河内坐公车2个小时。我从早上7点到下午5点工作。我从中午12点到1点在公司睡觉。从小到大。从早到晚，从去年到现在，你帮我向你爸妈问好。我跟你一样高，我和你一样高，我鼻子像我妈妈一样高，我没有她高，我比她高，我比他们高。这个比那个贵一点。这个包是最贵的，你的字写得真漂亮，你写汉字写得真漂亮。我们家有的喜欢吃辣，有的喜欢吃咸。有的时候我很想他，有的时候我很讨厌他。你回去的时候记得把灯关了。衣服洗好了，把衣服晒去吧。帮我把几个杯过来。你把我手机放哪了？你把资料复印两本交给我。你们店有没有饭？你刚才说什么？你买了什么？我买了3瓶酒。你要办啊？我要办中国护照。办中国通行证要多长时间？我还没办身份证呢，我是去年去中国的，我的车是我爸爸送我的，我是单身的，我是2020结婚的，我对球赛很感兴趣，我对中国历史很感兴趣。你有没有对汉字感兴趣？除了他，没人敢喜欢你。除了他以外，我不喜欢任何人。对不起，我错了。不好意思，请问下赛季在哪里？我跟你道歉，你跟妈妈道歉吧。抱歉，我们店要关门。你说是什么意思呢？这部电影没意思。你是一个很有意思的人，你别天真了。你装笨，你别撒谎，我都知道了。你骗谁呀？你欺骗我的感情。欺骗我的钱。说实话，我很喜欢你，不过这事我不能原谅你呢。例如，我们打一个比方，他失恋了，连饭都不吃，连钱也不要。